你知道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动物是什么吗？你见过一年就可以灭掉将近几十万人类的动物吗？在整个地球上，我们人类自认为是这个世界上最高等的生物，好像没有什么动物可以威胁到我们。但其实直至今日，地球上仍然有一些动物对人类有着巨大的威胁，每年都有很多人命丧他们的口中。今天黑图找出了世界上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10种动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杀戮机器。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位列第10位的就是非洲水牛，它们在当地还有另一个名字叫寡妇制造者，单听非洲人给它起的外号就知道它的危险程度。非洲水牛是非洲大陆最危险的动物之一，这个家伙的体型很大，它的头体长度可达 3.4 米，体重高达1800斤，四肢粗壮，头大脚长，看上去非常威猛。它们属于群居动物，牛群数量最多的时候可以高达1000多头在一起活动。牛群中最强壮的公牛会成为族群的领袖，统领着上千头水牛组成的庞大牛群。这种牛的攻击性很强，脾气相当的暴躁，特别是带着小牛的母牛，攻击性格外的强烈。如果在野外遇到身边带着小牛的非洲水牛，一定要远离它们，因为一旦人类靠近它们，水牛就会认为我们要伤害它的孩子，会主动向我们发起攻击。即便我们手中有猎枪，也不一定能战胜它们。在非洲有不少偷猎者就是死在这些水牛的脚下，通常都是偷猎者一枪打上去，没给水牛造成致命的伤害，水牛群就会疯了一样的猛冲向偷猎者，然后将其活活踩死。在非洲平均每年都会有200多人被非洲水牛杀死，其中就有很多偷猎者。在整个非洲大陆，除了人类之外，非洲水牛几乎没有天敌。虽然狮子经常会杀死和吃掉水牛，但是通常都需要好几头狮子才能干掉一头成年水牛，有些时候狮子也会被水牛反杀，所以狮子在一定意义上还算不上水牛的天敌。好，排名第9，老虎。狮子与老虎两者相对而言，老虎要比狮子杀死的人数更多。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老虎的活动范围，人类居住密度比较高，而狮子往往都活动在大草原，相对来说人数密度要少一点。老虎食人事件在古代甚至近代都是层出不穷的。人们经过研究估计，在1800年至2009年期间，全世界至少有37万3千人死于老虎的袭击，平均每年约有1800人死亡，其中大多数老虎食人事件都发生在印度、尼泊尔和东南亚地区。据观察发现，通常对人类攻击性较强的老虎都是生病的或者体质不好的老虎，越是这样的老虎对人类就越危险。它们由于身体原因猎杀不了优质的猎物，便会选择身体柔弱的人类作为食物。在19世纪的尼泊尔，一头被称为战婆虎的孟加拉虎前前后后共杀死了436个人，是老虎伤人致死最多的一次。它的袭击还被列入了吉尼斯世界纪录。到1907年，这头老虎被一个名为吉姆科贝特的人猎杀，抓到之后，人们发现这头老虎的嘴巴右侧的上下犬齿被折断。通过分析，可能由于它的牙齿残缺，使它无法猎杀天然的猎物，因此只能选择袭击人类来维持生存。还有一些偏僻的小地方，被老虎袭击的人其实还有很多，大多数都没有记录或者上报。这些年随着伐木业与农业的快速扩张，使得老虎的栖息地逐渐变少，再加上早些年人类对老虎的大规模扫荡，世界各地每年老虎食人事件明显下降，估计每年约有200人左右被杀，但是唯独印度至今为止仍有大量老虎食人事件。好，排名第8，河马。河马给人的印象一直是憨憨的、笨笨的感觉，但其实真实的野生河马却是世界上最具攻击性的动物之一。在非洲，估计它们每年都会杀死500人。要知道，河马是陆地上现存体型第3大哺乳动物，它的体长 3.5 米，高 1.5 米，体重最高可达3吨以上，而且还是水陆两栖动物。体型虽然大，但是却可以轻巧地漂浮在水中，即便是在陆地上，它们的奔跑速度也能够达到每小时40公里。所以说，无论在水里或者陆地遇到河马，人类是没有机会跑赢它的。河马蹲，有时候它们甚至可以一口咬断鳄鱼的身体，非常凶猛。在非洲，有些小船经常会遭到河马的袭击，一些体积较小的独木舟，河马甚至可以直接将船只咬断，遭到表迷惑了。好，排名第7，大象。作为地表体型最大的动物，它的外表看上去给我们的感觉是平和的、友好的。确实，聪明的大象对人类多数还是友好的，一般不会主动向我们发起攻击。但是它那重达动不动就好几吨的体重，对人类仍是个致命的威胁。最主要的原因还是人类距离它们太近了。大象伤人致死的原因，大多数也都是踩踏事件。据估计，全球每年约有500人死在大象的脚下。好，排名第6，鳄鱼。
在鳄鱼的基因里，它们已经把人类当作是它们的食物了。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都知道，动物园里的狮子或者老虎，一旦有过吃人的经历，无论这个物种有多稀缺，它们必须被处死。因为一旦尝过人肉滋味的狮子或老虎，人在他们的眼里就会变成食物，以后他们会更容易袭击人类，所以必须处死。而鳄鱼就不一样了，鳄鱼是一种大型的冷血动物，特别是非洲的尼罗鳄和东南亚的湾鳄，这两种鳄鱼是所有鳄鱼种类中攻击性最强的，也是体型最大的。尼罗鳄的体长可达5米以上，湾鳄则直接达到了6米以上。每年单是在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地区就会有数百起致命的鳄鱼袭击，绝大多数都是尼罗鳄。在东南亚和澳大利亚，每年也会有上百起湾鳄的袭击。据估计，世界上每年被鳄鱼咬死的人约有1000人，还有很多没有被记录的。实际上，在非洲每年死于鳄鱼口中的人数可能要远超于1000人，因为很多人遭到鳄鱼的攻击后，直接就被鳄鱼吃掉了，所以精确的人数很难统计。对了，还有就是在尼罗鳄的眼里，人类就是食物，因为有很多尼罗鳄都尝过人肉的滋味。好，排名第5，蝎子。你可能不知道，蝎子也属于原始生物，它们至今仍然保持着7000万年前恐龙时期的形态。也就是说，在人类没有出现在地球上之前，蝎子就已经以目前这种形态生存在地球上了。说起蝎子，想起河北、河南、山东的领导应该都不陌生。每年夏天一到，农村的一些老房子里就会有蝎子。这种蝎子叫东亚前蝎，毒性不算太大。世界上最毒的蝎子是巴基斯坦的黄蝎，当地人们称之为死亡猎手。另一个毒性比较强的是巴西黄蝎。这两种蝎子的毒液毒性极强，对人类的威胁很大。全世界每年有上百万人被蝎子蛰伤，约有3000多人死亡，其中多数都是巴基斯坦黄蝎与巴西黄蝎所为。蝎子位列5毒之中，千万不要小瞧它的威力。如果被巴基斯坦黄蝎蛰到，它们会在一瞬间迅速将毒液释放到我们的身体里，这种毒液会让我们极度疼痛、抽搐，严重的可能心脏停止跳动，甚至呼吸衰竭。对了，还有就是千万不要以为个头小的蝎子毒性不强。雄性巴基斯坦黄蝎的毒性是雌性的5倍，往往雄性的蝎子个头都没有雌性的大，而且毒性却远超雌性蝎子。好，排名第4，蛇蝇。这是一种靠吸血为食的蝇科，多数都分布于非洲大陆。在撒哈拉沙漠以南的37个非洲国家都有蛇蝇出没。在非洲，每年约有300万头牲畜死于蛇蝇的叮咬，有高达6000万的人类生活在蛇蝇的出没区域，每年约有50万人被蛇蝇叮咬感染疾病，1万人因此死亡。单看这个数据，不难看出蛇蝇的危险程度。蛇蝇几乎每天都会稀释血液，它的体内携带了一种名为锥虫的寄生虫，在蛇蝇叮咬到人类或者其他动物的时候，就会将这种锥虫寄生在人和动物的血液中。锥虫一旦进入人体，就会在血液中大量繁殖，仅仅2到4周的时间就会入侵到人体的脑脊液，让人类出现昏睡的状况。在当地，人们把这种病称为昏睡病。得了这种病之后，人不会立马死去，而是慢慢的被这种寄生虫破坏身体。如果没有及早发现，一般2年左右就会死亡。这还不算，如果蛇蝇吸了昏睡病人的血，再去叮咬其他人或者动物，就会直接将这种病再次传播，愈演愈烈，恶性循环。这种蛇蝇最可怕的一点就是让人在不知不觉中就染上致命的疾病，而且传播性极强，非常的危险。第2，蛇。说蛇之前，黑土先解释一下，由于蛇的画面会引起部分领导的感官不适，黑土会将蛇打码，盼望各位领导理解，谢谢。说起蛇，想必各位领导应该都不陌生。人类对这种细长的动物天生就有一种恐惧感，大多数的恐惧都是来源于蛇身上携带的致命毒液。蛇毒的威力可谓是相当的大，我们耳熟能详的有响尾蛇、眼镜蛇、蝰蛇、海蛇等等，还有很多，每一种蛇的毒液威力都不一样。最致命的是一种名为巨鳞蝰的毒蛇，这种蛇生活在印度的塔尔沙漠地区，经常隐藏在沙子底下，是当地最致命的一种蛇，也是世界上杀死人类最多的蛇。一旦被它咬到，几乎很少人能够活下去，特别是在偏远的沙漠地带，一旦被这种巨鳞蝰蛇咬到，如果没有携带抗毒血清，基本上必死无疑。这种蛇的毒液仅需要5毫克就足以将一名成年的壮汉杀死，非常危险。在全世界，每年被蛇咬伤致死的人估计约有5万人，其中大多数依然发生在印度。一项研究发现，在过去的20年里，印度估计有多达100万人死于毒蛇的咬伤。好，排名第1，蚊子。对，就是每年夏天一到，与我们朝夕相处的蚊子。你可能很难相信，小小的蚊子竟然是世界上每年杀死人类最多的动物。在整个地球上有超过2500多种不同种类的蚊子，数量更是数不胜数。
蚊子可以适应地球上很多极端贫瘠甚至寒冷的气候，它们多数靠吸食人类和动物的血液为生。在吸血同时，蚊子会将身上携带的各种病菌传染给人类或动物，最主要的就是疟疾。疟疾也是一种由寄生虫引起的致命疾病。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单是2020年，全球死于疟疾的人数就高达60多万人，其中一多半都发生在非洲大陆。在全世界，蚊子传播病毒导致人类死亡人数平均每年都高达70多万，也就是说，每年全世界都会有70多万人命丧蚊子的口中，其中大部分都是儿童。这是个惊人的数字，由此可见，小小的蚊子是多么的可怕。能让它们屡屡得手的原因，就是它们距离我们太近了，而且它们的繁衍速度极快。近些年，人们经过研究发现，现在的蚊子抗毒杀能力又增强了，以前的灭虫剂似乎对这些蚊子都构不成威胁了，它们可能正在进化，或者正在适应人类的杀虫剂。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我们清楚地知道，生老病死是任何人都摆脱不了的，无论是达官贵人或是富商老板，无论某个人的一生有多么的精彩，又或者有多少财富，最终都会有那么一天不得不离开这个世界。其实真到面对死亡的那一刻，大多数人的心里都是非常恐惧的，没有人不惧怕死亡，也没有人心甘情愿地想离开这个世界。渴望长生不老是天下所有生物都梦寐以求的事情，不单单是人类。那么随着人类科技的高速发展，我们究竟能不能摆脱生死，或者通过某种方式继续延续我们的生命呢？今天如果黑兔告诉各位领导，人类在未来有可能会实现永生，你会相信吗？大家好，我是黑兔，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兔个霸气鼓励，谢谢。让死人复活，这句话可能乍听起来有些荒诞，但是在这个世界上真的有很多科学家在研究这个东西，不过他们并不是让已经死去的人复活，而是把患了重病的人在生命的最后一刻用科学的方法将人体冷冻起来，等到未来医学可以将这些类似于癌症这一类的疾病攻破之后，再将人体解冻治疗，从而继续延续生命。这就是被列为10大人脑未解之谜之一的人体冷冻技术。2015年，桂筠明的妻子展文莲被诊断出肺癌晚期，他清楚地知道这种病的治愈率极低，妻子的时间不多了。出于丈夫对妻子的爱，桂筠明到处寻求能治疗妻子的办法。在这期间，他偶然了解到了人体冷冻技术，得知这种技术可以将妻子暂时的冷冻起来，希望在未来等到肺癌可以治愈的时候，再将自己的妻子重新复活。桂筠明与妻子2人商量过后，展文莲同意将自己冷冻。于是在2年后，桂筠明的妻子最终因肺癌停止了心跳。在展文莲的生命体征还没有完全消失的时候，医生对展文莲进行了人体冷冻手术。手术过后，将展文莲的身体装进了零下196度低温的保存罐中，等待未来医学可以将这种病完全治愈的时候，再将其复活。作为丈夫的桂筠明也盼望着在未来能与妻子再续前缘。那么这种办法究竟有没有用？未来的人类科技真的能将展文莲复活吗？把人放进零下196度的低温保存罐中，身体不会冻坏吗？这就要说到这个人体冷冻技术了。据科学家研究发现，如果将人体的体温降低至2度，那么一个人的寿命可能会多活120到150年。降低体温的前提是身体不受损伤的情况下，也就是说，人体温度降低之后，就会减缓我们各个部位的新陈代谢的过程。温度越低，新陈代谢也就越慢。这一点我们明显能感觉到的就是，女性要比男性的新陈代谢过程要快。同样的年龄，女人要比男人老得更快一点。这是由于女性的生理原因导致的。一般情况下，女性的体温是高于男性的。还有就是随着情绪的变化，体温也在不断的变化。暴躁易怒的人，体温的波动范围就大。情绪一激动就面红耳赤，体温升高，这会加快身体的新陈代谢，更容易变老。所以各位领导最好还是不要轻易的生气，生气可能真的会变老。好了，扯远了，我们接着上面继续。人体冷冻技术真的能将死去的人复活吗？到这里我们说一下死亡。我们很多人对于死亡的定义就是呼吸停止，心脏停止跳动，就说明这个人已经失去生命体征了。其实真正的死亡分为临床死亡与生物死亡。当人类的心脏与呼吸停止后，大脑短时间内还会在工作。通俗点说，就是一个人在死亡的那一刻，他的大脑可能会清晰地意识到自己死亡的这个过程。
等到身体各个部位的功能逐渐的丧失之后，脑电波才会慢慢的消散。人体冷冻技术就是在人死亡的那一刻，趁脑电波跟体内的细胞组织还没有完全死亡的这段时间，快速的对人体进行冷冻手术，利用低温让体内的细胞组织进入一种关机休眠的状态，从而更好的将体内的器官保存下来。人体冷冻并不是粗略的只是将人体像冻猪肉那样冻起来就行，在冷冻人体的时候，还要保证体内的细胞组织跟器官不受到损坏。我们都知道，液体在低温环境下会结冰，而结冰的这个过程中会慢慢的形成冰晶。如果人体在冷冻的时候经过这个结冰的过程，体内的细胞就会被这些冰晶刺破。为了不让人体结冰，在死亡的短时间之内，趁血液还没有凝固，就要将人体的血液替换成冷冻保护剂，防止人体内的水分结冰，刺伤细胞组织。这种冷冻保护剂可以完全阻止冰晶的形成，直接跨过了结冰这个过程，有效地防止了体内细胞被冰晶破坏。没有晶体形成的冷冻被称为玻璃化冷冻。这种玻璃化冷冻已经被现代科技运用于器官的保存。曾有科学家利用玻璃化冷冻兔子的肾脏，之后再将其解冻，重新移植到兔子的体内，发现这颗暂停过的兔子肾脏依然可以被重新唤醒，并且正常运作。由此可见，如果这种技术可以用在人类的身上，很有可能也会有同样的效果。一旦这项技术成熟，从一定意义上，人类就拥有了穿越到未来的能力。有了动物的冷冻复活案例后，科学家更加深入地研究了人体复活计划。经过漫长的研究发现，人体在注入冷冻保护剂后，封存在零下196度的液氮罐中更好保存。这样的低温环境下，身体内的一切化学进程几乎会完全停滞，进入休眠状态，从而可以长久的保存。等待未来几十年或者几百年后，如果癌症这种病就跟现在的小感冒一样可以治愈，就可以再将人体复活，继续延续生命。那么通过这种技术，真的能死而复生吗？其实早在1967年，这项人体冷冻试验就已经悄然开始。1967年1月19日，美国的一位名为詹姆斯·贝德福的物理学家因患上肾癌去世。其实早在他诊断出肾癌晚期之后，他就听说了这项冷冻复活实验。作为一个物理学家，他当时对这项试验十分的感兴趣，并且坚信在未来自己很有可能会被复活。于是贝德福就提前在自己的遗嘱上留下了10万美元，并且在自己死后将自己的遗体一并交给美国当时的阿尔科生命延续基金，用于人体冷冻法的研究。从1967年至今，已经过去了54年，贝德福的身体依然被完好的保存在美国的阿尔科生命延续基金。遗憾的是，并没有解冻复活，主要原因就是以现在的医疗技术还不能够完全的治疗癌症。再者就是，即便是治疗癌症的技术已经完善，也没有足够的把握能将其复活。上山容易下山难，将零下196度极低温环境下的人体解冻，想要不让细胞受损坏，难度会相当的大。虽然玻璃化冷冻这项技术可以运用于很多细胞甚至器官的保存，但是相对于人体，难度相对会特别的大。细胞由于体积较小，冷冻和解冻的过程可以在瞬间完成，从而不会影响到细胞的完整结构。反过来人体就不一样了，人体过于庞大，从内到外都会有一个漫长的传导过程，在冷冻或者解冻这个过程中，会导致大面积的细胞死亡，特别是解冻时间要比冷冻的时间长，也就意味着解冻的过程中，身体细胞的损坏会高于冷冻的过程。在这个漫长的过程中，几乎所有的细胞都会死亡。如果人类在未来可以短时间内使体内的细胞组织再生，那么复活还是有可能的。其实即便是这项技术在未来可以实现，冷冻人被复活之后，极有可能会变成一个患有严重脑损伤的患者，跟精神病患者无异，甚至会更严重。导致这种现象的原因就是我们的大脑。人类的大脑是时时刻刻都在工作的，即便在睡眠的状态下，我们的脑电波也在持续的运作。就好比做梦，在做梦期间，我们的大脑也会正常的运作、思考、记录。如果人体经过冷冻之后，大脑的一切活动将会停止，也就是我们的思想与记忆都会中断。即便在未来能够重新复活，人类的脑部细胞信号由于传输中断，可能会非常的混乱。复活之后的人可能会导致无法拥有正常人的思维能力，很有可能会变成一个没有任何思想能力的行尸走肉。那么既然这么不靠谱，为什么陆陆续续还有那么多人情愿去接受这样的试验呢？虽然冷冻技术还没有完善，但是这种人体冷冻项目已经逐渐的形成了一种规模，并且还有专门的冷冻人体公司。
截止2021年，美国约有上百具尸体被低温保存，约有上千人签署了保存尸体的协议，都希望在将来的某一天，高科技可以将自己再度复活。这些人一般都是富商或者达官贵人，因为一般的平民老百姓是付不起这么高昂的尸体保存费用的，一个人大概需要3万到20万美元不等，换算成人民币的话，就高达上百万元了，费用其实特别的昂贵，并且在国外，这种服务还接受使用保险的形式付款，每月存多少钱作为死后冷冻自己的资金。一般不是非富即贵的人是不会考虑以这种形式来延续自己的生命的，除非是一些大老板、大富豪，舍不得自己的财富，最后到生命的尽头，只能采取这样的办法来盼望着自己将来可以复活。之所以让这么多人都能心甘情愿地掏出这么多钱，是因为这种冷冻人体的办法在动物身上已经有过成功的案例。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的低温生物学研究员保罗·西格尔就曾将仓鼠冷冻2小时过后再进行解冻复活，随后又对小型猎犬进行了尝试，结果都成功了。很多人就冲这一点，他们相信在未来真的有可能会复活。还有一部分人感觉这种复活公司就是一种专骗死人钱的诈骗行为。低温生物学研究专家格里申科曾说过，即使将一个活着的健康人冷冻起来，当我们在为他解冻后，他也不可能再活下来，更何况是一个患了癌症的病人。他认为这种冷冻人体公司就是为了赚钱牟利。对于这件事，从事人体冷冻公司的老板也反驳道，他们并没有担保顾客在将来肯定可以复活，这一点顾客也非常清楚。而且他们的冷冻人体这项服务可以给一些惧怕死亡的人，或者给死者的亲人提供一种心理安慰。截止到目前为止，世界上还没有出现一例复活成功的人，不过还是有很多人依然在接受这种人体冷冻技术。先不说能不能成功复活，想象一下，即便是在未来几十年或者几百年后真的复活成功，我们真的能适应未来的生活吗？那个时候可能身边的亲人、爱人都相继离世，新世界的东西对刚复活过来的人肯定会特别的陌生，而且复活成功后并不是起到长生不老的作用，我们的身体依旧会继续上演生老病死的痛苦。想要得到永生，就要永远的被冰封在零下196度的液氮罐中，前提还要保证自己死后的身体保存费用充足，如果一旦余额不足，很有可能会被人家丢出来。与其这样，倒不如认认真真的过完当下的每一天，珍惜眼前的每一个人，不留遗憾就是一生中最好的结果。那么那些已经接受了冷冻的人，在未来究竟有没有可能会复活？黑土觉得很有可能，因为有些东西是我们想象不到的，就好比现在的电子产品、飞机大炮，这些东西换作几百年前是人类想都不敢想的东西，而如今都已经成为了人们的必需品。我相信这种冷冻复活技术，人类在未来是很有可能取得很大的突破的。如果那一天真的到来，各位领导感觉现在已经被冷冻起来的那些人，复活醒来的第一句话会说什么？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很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土点个赞，谢谢。走南闯北的天津大麻花，再加上专砸房屋的房屋补漏，在网上被称为中国3大神秘组织。从不停车的天津大麻花究竟靠什么盈利？新疆切糕商贩背后别的那把刀到底是什么目的？走街串巷的房屋补漏的手段有多黑？今天黑土就带各位领导走进这些行业的背后，探寻那些不为人知的真相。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先来说一说第一个，天津大麻花。神秘的不是麻花，而是装载着满满一车麻花的车。这种车经常会出现在全国各地，几乎从不停下。车上写着亮眼的几个大字：天津大麻花招手即停。不过他们大部分时间都在路上行驶，很少有人看到他们停在哪个热闹繁华的街头做生意，这就不由得让人怀疑，一辆外地牌照的车拉满满的一车麻花，走街串巷的跑，甚至到一些偏远的农村去，究竟是什么目的？如果单纯的只是为了卖麻花，那就算一车全部卖出去挣的钱，抛开路上的高速费、吃住、油费，加起来还能剩多少利润？这就不得不让人对这个行业产生各种负面的猜想。这种车的各种特征给人的感觉非常不踏实，特别是车上的玻璃膜，从外面是一点都看不到车里是什么情况的，特别的神秘。还有就是它这种车后一堆麻花的底下有一个夹层，再加上他们的行踪不定，从不会在一个地方久留，很多人猜测这种车就是拐卖儿童的。
车后的夹层就是藏小孩的。但是关于麻花车偷小孩这个事情，一直都只是个传言，并没有任何的权威媒体对此进行过报道。不过我也相信他们不会做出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如果真的是拐卖儿童的，相信我们的警察同志早就不会让这种车再出现了。那么问题来了，没干坏事，拉这么满一车麻花，这么走南闯北的干什么去？自驾游吗？肯定不是。还有人猜测他们可能是间谍，走街串巷就是为了搞清楚各个城市的道路情况。关于他们的传言还有很多。天津大麻花引来这么多嫌疑的，不外乎就一点：盈利。大家都认为他们不赚钱，再加上是外地车，只拉一车的麻花跑那么远，肯定赚不了多少钱。不是为了赚钱，那肯定就是心怀叵测，在干坏事。只是借助天津大麻花做个掩饰的身份而已，这就不由得让人对这种车产生疑心了。其实很多人都猜错了，这种车不但赚钱，而且是特别的赚钱。你敢相信吗？他们是中国的高收入人群，这满一车的麻花卖完，据说他们可以盈利3万多块钱。3万呢？你敢相信吗？就这么一车盈利3万。他们的销售方式其实类似于新疆切糕，但是又不太一样。对了，在这里说明一下，路上跑的这种天津大麻花的车其实不是天津的，他们只不过是打着天津大麻花的名号来进行售卖。其实这种麻花的产地是安徽阜阳的黄坝乡，那里整个乡镇几乎都是做天津大麻花生意的，大部分都是各家各户都有那种小作坊，制作手法难度不高，很多人都可以做。行驶在路上的这种车几乎都是黄坝乡的人。那么他们究竟是用什么手段可以让一车成本低廉的麻花获得那么高的利润的？其实总结起来就5个字：一锤子买卖，坑到一个是一个。我们都知道一锤子买卖不能做，但是黄坝乡的村民领悟到了精髓，可以说是掌握了一锤子买卖的秘诀。中国这么大，人口10几个亿，有那么1/10的人上当就赚翻了，加上他们的销售方式是流动性的，根本不用担心会影响到店面的名声，真的做到了来无影去无踪，坑完你都找不到人的那种境界。这种大麻花表面上看起来特别的诱人，但从外表看特别的有食欲，再加上外箱上的那几个大字香脆可口，很容易就可以勾起人的购买欲。很多人的想法就是买一点尝一尝，但是不买不知道，一买吓一跳。这种麻花看似普通，但到你真接触过之后，就知道这家伙有多吓人了。你买的时候，老板会跟你模糊不清的描述一下价格，老板可能会跟你说6、7块，你听到的可能就是6、7块钱一斤，但等买完结账的时候，你就会当场傻眼。这个时候老板就会清清楚楚地告诉你是6、7块钱1两，并不是6、7块钱一斤，一斤也就是60、70块钱。这还不算，更坑人的就是这种麻花特别的有分量，你随便切一小块就高达上百元。这是由于他们在做这种食品的时候加入了大量的糖，照着重油重糖的宗旨来给麻花增重。大量的糖另一方面也会对麻花起到防腐的作用，糖的分量比面粉要重得多，导致一根麻花的重量要高达好几斤，而且都是粘在一起的，一般的个头都很大，没有路虎的人一般是没有实力去买一整根的，一般人买的时候都会选择切一半，只要这一刀下去给你切开了，你不想要都不行。他们会以切开、碎掉的没人要或者不好保留各种借口来阻止顾客退货。很多年轻人或者小女生出于面子问题，再加上麻花商贩不给退货的态度强硬，很多人明知道上当，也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想法，在大街上也就选择放弃与小贩争执。人家的销售手段打的就是心理战，利用人的好奇心，再加上现在的人普遍都怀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态度，你说中国这么多人，人家何时才能坑得完？他们每回拉满一车就开始全国游，大概1个月就可以卖完，坑完一遍又一遍，一车能赚2、3万。据相关统计，这个麻花的产地黄坝乡，全乡都加起来才3000多人口，但是卖麻花一年创下来的效益就超过4000多万。你品，你细品。第二个，新疆切糕。说这个之前，咱就不详细的去介绍切糕到底是什么东西了，相信切糕的名誉在我们国家还是很出名的。切糕实际上跟上面的天津大麻花差不多，都是看起来特别的有食欲，里面有核桃仁、葡萄干、芝麻，看起来很是诱人。至于为什么定价这么高，这个咱也不太清楚，反正该赔的都赔给人家了。其实切糕的正常价格也不便宜，主要就是它的配料特别的厚实。其实切糕是新疆维吾尔族特别有名的小吃，它的价格也不是天生就那么贵，只不过早些年让一些少数的切糕党把名声给败坏了。
切糕也是有很多的糖给粘在一起的，分量也挺重，一般都是一大块粘在一起，卖的时候需要一刀一刀的切开才可以进行交易。这时候商贩手里的那把切糕的长刀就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切糕特别的压秤，一小块就将近1斤，1斤的价格也不菲。有的人第一次买不知道分量，切多了之后想退货，如果是碰到那种奸商，他们也会以切开碎块不好卖的理由阻止顾客退货。在早些年，还有一些少数的商贩在跟顾客发生争执的时候，手里的长刀就会在你面前比比划划。你说这玩意儿谁看了谁不害怕？万一商贩的情绪一激动，后果不堪设想。很多人冲着老板手里的那把长刀，高低也要给几分保密。再加上2012年发生的天价切糕案，新疆切糕的名声从此就败了下来。这种事情其实严重影响到了新疆人的生意跟名声，个别的奸商导致很多良心的商家生意都变得惨淡。其实大多数的新疆切糕还是很地道实惠的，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可怕。至于切糕党这个神秘组织，由于关乎到民族团结的问题，具体的黑土在这里不方便给大家说的太详细，只能点到为止，还望各位领导理解。第三个，穿街走巷的防水补漏。在一些3、4、5线城市，经常会在天桥下或者其他一些建材市场的周边，总会看到一些专业防水补漏的面包车，上面会印着专业防水20年等字样。很多人的房子时间久了，难免会有裂缝漏水的现象，这时脑海里便会浮现出在某个天桥下曾经看到过的防水补漏。他们看起来不像正规的公司，很多人就会觉得价格肯定不会太贵，修补一些小面积的漏水问题，就会有很多人去找他们。这帮人最擅长的就是忽悠，进入到你的房屋之后，会用一些专业的话术来指出你房屋里面的缺陷，哪里需要修补了，或者是哪里最多还能撑多少时间就会损坏出问题，等等一些让你担心住宅安全的话。当你问他们修补需要多少钱的时候，他们绝不会给你说出一个确切的价格，通常都是含糊过去，让你感觉价格并不会很高。他们一般会说修补完之后，按照实际用料再进行结算。这个实际用料其实就是一大坑。当你答应之后，他们会拿出一大桶一大桶所谓的胶水来对房屋进行修补，这些胶水根本没有任何标签。等修补完之后，他们报出的价格会很高，几千元到上万元不等。胶水都已经使用到了房屋上，也没有办法退还，很多顾客也只能乖乖的把钱给他们。这还不算，很多顾客修补过后没几天，房屋该漏水还漏水，根本没有效果。如果说价格高一点也就算了，但是高价修补的房屋居然没有效果，那典型的就是行骗了。类似这种骗子其实有很多，他们都穿插在正经的房屋补漏的人群中。有些房屋补漏确确实实是做生意的，但是总有一些人打着他们的旗号去进行行骗。这帮人也是属于流动性的，一般接到一单活之后，干完就会换一个地方，而他们车上的电话号码一般事后你是打不通的。总结起来看，其实不单单是这3个行业，有太多的行业原本是踏踏实实做事的，但是总会有一些心怀叵测的人去挣昧良心的钱。人在做，天在看，通过不正当手段得来的利益，一定会通过不正当的方式花出去。做人还是要本本分分。好了，看完这期视频，如果感觉很不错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谢谢。